你好你好你好欢迎光临你们从那个省来我们从中国湖南中国湖南来吗是的你们来看到เชียงใหม่喜欢什么喜欢邓丽君喜欢邓丽君你喜欢泰国菜吗可以啊可以你喜欢水果吗邓丽君喜欢的芒果你吃过了吗我是去卖导游导游我知道了我们可以邓丽君的唱歌吗纪念她好吗好的可以吗你先甜蜜蜜吗好甜蜜蜜你笑的甜蜜蜜好像花儿开在春风里开在春风里在哪里在哪里见过你你的笑容这样熟悉我一直想不习哇你们唱得很好谢谢来参观谢谢欢迎你们下次再来拜拜欢迎你来中国谢谢中国做客